抱头八爪，我来教你炒。红姜蒜炝锅，然后你就把它放下去，你就把它放下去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把这些东西给它放下去，这些东西放下去，然后这样子炒它。别跳啊！你跳到我还怎么炒你嘛？真的是，哎，真的好讨厌不？酱油是那种带盐，你知道吧？炒有味道，然后醋是喷香，哎，很像很像那种。关键老抽你得上颜色，白不拉几，不好吃，多放点，然后再放上水就可以，一煮十分钟啊，十五分钟啊就可以了，你知道吧？看这些，哎，对对，跳。看来以后敢不敢再吓我？最好是能够给我个双击安慰一下受伤的心理，可以吧？哎呀，什么人？扇贝肉是正经的，你知道吧？扇贝肉这个地方，他们有人说这个地方有的是黑的，是吧？你想吃你就吃，你不想吃你就这样子，这给它一摘掉就行了。漂亮吧？哇塞，这扇贝肉很漂亮。不过哎，不能把它扔掉啊！哎，浪费呀、啊！都可以吃掉。对，这是那个紫。说那个紫屋那里面是塑料，你真的很讨厌，对吧？